我帮你。你不用帮我，我自己擦。我帮你。咱俩都分手了，我自己擦。好了，干净了，给我一个呗。但我最近减肥，我尝尝味道就可以了。把这薯条放下。你要吗？我不要。你要？我不要。你要？我不要。给你。咱俩都分手了，你别闹。我这有纸。你是不是讨厌我了？我不讨厌你。你就是讨厌我。哎呀！我帮你清理，我帮你清理。那我现在是讨厌你还是不讨厌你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，我问他。